飘着。哎，今天是拿宝石哎。我这一步点都不准。是吗？啊。不知道。啊？好，我看一眼。我给你看，我看，我不喝，我给你看，我看是不是咱们俩买的一样的？这有浓咖啡，这个有糖，就不能喝是吧？有甜味儿，你喝出来没有？喝出来了，放了糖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。我也买了这个，就不能喝是吧？会胖是吧？还好，但我不知道为什么会胖。我为啥要被你吓一跳呢？我用猪头，然后突然在后面吓你，那这样你转过去，虽然你被吓了，但表情还是很冷漠。没有好傲娇站抖音